局长，这两天我已经帮你们哈，是，委员长骂了很多铁公局啊，所以那种黑猫闯祸、白猫受罚的这个，我已经帮你们平反了。但是我现在针对的就是白猫哈，针对的就是你们哈，绝对不会冤枉你们的哈。是，来，局长，今天的报纸写了一个重点，叫做这个你们台铁又要改点了，对不对？报纸的结论是说你越改越慢，越改越贵啊，越慢还越贵啊，是怎么回事啊？哈，我简单说明一下啊。第一个哈，这严格来讲不是改点了哈，我们是配合两个重大的建设。好，我只有针对你为什么越改越慢啊，越慢还越贵。来啦，我告诉你了，我知道为什么了。事实上，你们把西部的复兴号车厢全部拿到东部去，喝咖啡，金马博东部。哦，有，对不起，杨仁福委员坐在那里哈。好，对不起，我只有看到我们赖坤成委员把西部的这个复兴号呢拿到东部去开，然后呢我们。复兴号的班次呢就用莒光号的车厢来排，结果停的站跟复兴号一样多，但是票价变成莒光号的票价，所以你越改越慢还越改越贵。台铁虽然亏钱，也不能拿人民当提款机啊，你这样对吗？可以这样做吗？委员，我跟您报告哈，那个复兴号移到东部是因为东部现在还有那个没有冷气的这个普通车啦，那我也是，这也是多年来哦，东部的民众一直反映的哈、哦，所以我很希望就这一部分哈、哦，好，那我针对西部的啦哈，我先西部的部分哈、哦，事实上我跟委员报告哈、哦，主要是因为台铁沙仑线哈、哦，它要接高铁，这部分要增加70个班。我只有问你说，你这样越改火车越慢，然后票价越贵，消费者觉得很不合理的，你这个有什么解释啦？委员，我跟你报告啦，当然啦，那个服务水准要不断的提升啊。那因为复兴号坦白讲它的座椅没有莒光号舒服，另外一个很大的原因就是说我们也利用这次改点的机会，把我们的莒光号由非自动门的改为自动门，这里面很大的原因是安全的关系啊、哦。这个局长你这样的解释哈、哦，次长你把嘴会掐吧，你可以接受吗？我告诉你，我一天到晚坐火车，我的时刻表随身携带的哈、哦，因为为什么要时刻还要随身携带，就是买也没用啦，一天到晚在改嘛，我就叫助理随便印印就好，反正不知道哪天搞不好过了两个礼拜你们又要改点了哈。这个理由哈很难接受，局长，这个理由很难接受哈，是越改越慢，结果票价越来越贵，我觉得你们要检讨一下你的理由，我们没有办法接受。那个安全是最基本的哈，安全是最基本的哈。来，那我再问啊，那你们到底有准点率有多高啊？我们大概越来越慢呢、欸，不是只有这个哈、啊，94%啊。你们的准点率有94%哦？是。你问一问通勤组，看你们的准点率有没有94%？我举一个例子给你看，你们有一个班次呢，是叫做要跟高铁拼的哈，最快的列车啦哈，1149班次。从台北到高雄呢，3小时59分，3小时59分，对不对？对，礼拜五下午，礼拜五下午开的、哎。对对对，礼拜五加开的。这个班次呢，我告诉你，一次都没有准点过，一次都没有准点过哦。你还告诉我你的准点率有94%，有一次准点过到达高雄的吗？没有呢。哈，甚至常常他的这个前一班啊是5点开的，本来比他晚到，应该是晚上10点22，下午5点开啦，10点22要到高雄。常常这一班你说最快的、啊、都比这一班还要慢到。哎，我想我们这一次年底时刻要微调哈、哦，我们就这部分哈、哦、会再做一个深入的调整哈、哦，研究跟调整。啊，这实在是听足衰啊啦哈！我们会尽量来努力。所以哈，我怀疑你那个准点率90%几是作假，局长。坦白说，我怀疑你们那个准点率是作假。我们是现在哈做台铁的，我跟你讲，包括我在内啦，我常常都会觉得说，这仅供参考，好，搞不好我去还可以搭得上前一班，哈，或者是这准时啊，如果哪天准时、啊，我们这些乘客还觉得哎，
很奇怪，今天怎么这么准时？要来接的人都觉得说啊，你今天来较紧。哎，好了，这个哈，再来还有一个问题，来，我先让你看一个这个图片，这个在座很多已经昨天看过，我们再看一次啊。来，次长，你有没有看到？局长，你有没有看过？来，再看一次，我睡吧，漂不漂亮？局长，你如果看不到，你可以靠近一点，你可以靠近一点。次长，哪一个位看不清楚的都可以靠近一点。睡吧，这什么形状？你知道这竹笋的造型。来，再来，室内的，睡吧，有够漂亮吧？你知道这是什么吗？这是厕所，这是厕所，这是南投一个庙一个宫的厕所。这个厕所呢？造价每平20000块，五星级的厕所，里面还有沙发哦，齁，还有空调哦，还有排臭除臭哦，各种的设备都有，1平20000块。昨天我大骂桃园机场，一平竟然要70000块来改修厕所，今天我竟然发现台铁的厕所一平要14万。14万多，你要吓死人啊，你的厕所一瓶14万多，怎么回事啊？哈，你们那个是什么级的啊？太空级的是不是？一瓶厕所要142000多块，这未免 A 的太凶了吧，局长？这个案子其实我们还在检讨，下礼拜还会再开一次会，这中间修正了蛮多次了，不过就是说事实上它的可能不是用坪数来算哦，因为我们这里面整个的厕所都是要拆除重做的哦，里面特别是女厕的部分哦，我们增加依照规定要增加了。局长，这个间数增加，人家这个厕所怎么样？是你的厕所有比它漂亮吗？没有，没有，是吗？你都说没有哎，那为什么人家的厕所一瓶20000多，你们的厕所要一瓶142000啊？我们还没发包了，我们2500万175平，还没发包。啊，你们编这个预算，未免太离谱了吧？哈，局长，你这是什么恐金马的本色？因为现在金子很贵，是不是？啊，局长。这里面还有，其实有蛮多附属设备了哈，就像这个，因为它是17年的老旧建筑哈，我们现在周边的污水设备、通风哈、管线哈，全部都要改。局长，哦，不是全新的啦。局长，是。你那个改还要比新的还贵哦。因为是整个很多部分要重新，连结构上都有一些改变。哈，结构什么？厕所还有什么结构要改变？就是跟污水。通风这些管线哦，好，那这个比会比盖新的还贵吗？因为这个是蛮大的工程啊。啊，这个要比盖新的还贵啊？我想委员有这个建议后，我想我们还是会把它做一个深入的检讨。局长，是，你是一个了钱的机构，然后你编的这种预算，让我们怎么能够相信啊？哈。对不起哦，我的助理马上告诉我，你的周边设施另外有编列预算咯，只有厕所175平2500万咯，你另外周边再编2500万咯。哦，那是厕所外的部分啊，厕所外的地板啊，天花板那些东西啊。是嘛，所以周边你还另外再编2500万呢。啊，地板、天花板另外编2500万，光一个厕所175平2500万，这个太离谱了啦，局长。好，感谢委员的指导了，我想我们回去会彻底的做检讨啊。我看你们要彻底做检讨还很多，来，我再问一个问题，这个就是所谓的电子票证哈，来，你们现在说要发行这个电子票证，对不对？然后可以让4家电子票证发卡机构都可以通用，有没有这回事啊，局长？没有错。哪4家？
四家是现在有的两家有卡了哈，台北的台北智慧卡，嘿，那另外可以容纳呢，这个像高雄捷运或者是甚至高速公路的 ETC， 如果他有一人的话也可以。ETC 还有呢？这样就是四家，加上你们自己，这样算四家。我们自己是有一个叫磁背磁票，对吧？你现在意思就是台北、高雄、ETC 跟你们这样叫做四家，是不是？我们是另外四家，你们自己不算。我们自己是还用原来的对号票。没有，我问你的四家是有没有包括你们自己的？简单说，你说了三家，没有。那还有一家是什么？没有，就这是四家，高雄捷运。高雄捷运、台北捷运跟 ETC， 还有一家是什么？那个是什么？赶快告诉他啦！悠游卡嘛，悠游卡就是台北捷运呢、啊。对，还有一个还有一个什么啦？台湾智慧卡，哦、拜托你自己都搞不清楚，不要浪费我时间。还有台湾智慧卡，台湾智慧卡在桃竹苗那一带的。哦，台湾智慧卡是嘛？连你自己都搞不清楚。好，这四家来，那你这四家，你有没有给他收费用啊？这里面有互相的，有一部分是清分费用是我们要付给他的，那另外一部分是储值票的部分是他们要付给我们。这个市长、局长、电子票证发行管理条例呢，发行机构跟特约机构订定的契约啊，应记载下列，里面有一个电子票证自动扣管设备及装设之成本分担。他有分担吗？这四家有分担吗？你们怎么没有要求他分担啊？这个都是原上都是要这有一个机制在这里面。不是啦，我的意思是法令规定这个要分担，那他们这四家来有没有分担？没有分担，为什么？怎么可以图利这四家不分担？我的问题这样够清楚吗？这些后端的清分费那些都要，后端设备像那个。清分费用是由悠游卡公司来提供的。什么？悠游卡公司来提供的后端的清分费用，并不是全部用我们的那个闸门而已。不是嘛？分担，你这个分担的这个设备装设费用啊。是。你说这个都是悠游卡做的吗？这个对，在我们在谈这个清分费用跟这个储值费用，都会把这个计算进去。可是你在成本计算里面没有写上这个，这个是规定要写的，企业里面要写的。这个都会考虑进去的。好，会考虑你们订的契约有没有写这样？是不是只有悠游卡，那另外三家呢？另外都一样，我们是同一个标准。这个要记得哈，这个是他们是需要分担成本的，好不好？对对。好，那我再问一下，同样是这个问题。你这个自动闸门来，这个自动闸门这样一改啊，一个自动闸门要125万，施工成本再加4万，你知道人家捷运一个多少钱吗？自动闸门50到80万左右。哦，啊，你这个贵两倍，2.58倍。我简单说明一下，你们的闸门为什么比捷运贵那么多？第一个，我做两点报告了。第一个哈，我们是四个卡片可以用的，他们只能用一个卡。如果要这样算的话，4×8=32，它是320万。第二个呢？我们的对号车票也可以用这个多功能的闸门，哦，它是完全不能用对号车票的，好，所以我们的功能比它复杂很多。这个等一下预算的时候我们再来谈了，我认为不是这样算的哈。谢谢叶金委员，谢谢。接下来我们请。